近日，知名女演员杨幂因身体不适发烧，但依然坚持参与商务直播，这一举动让无数粉丝和品牌方深受感动。作为深受大家喜爱的演员，杨幂向来以勤奋著称。在她的演艺生涯中，有无数个为角色拼搏、努力工作的瞬间。这次，尽管她身体不适，但她依旧选择在直播间里与粉丝分享自己的产品，展现出她对工作的热爱和对粉丝的责任。这样的精神值得每一个人学习。在直播过程中，杨幂的状态虽然不是最佳，但她仍然尽力维持着自己的专业形象。她用清晰的语言为合作品牌介绍产品，并与观众进行互动，展现出对品牌的支持与信任。许多观看直播的粉丝纷纷表示，看到杨幂为了工作坚持付出，深感佩服。品牌方也对此次杨幂的表现给予了高度评价，称赞她的职业精神和敬业态度。今天能看到这样一位成功的艺人，她不仅是我们的代言人，更是我们学习的榜样。品牌方的这一表述，充分展现了他们对杨幂的认可与感动。当然，粉丝们在感动之余，也更加关心杨幂的健康状况。在直播结束后，网友们纷纷在社交媒体上留言，呼吁杨幂要好好照顾自己，祝愿她早日康复。一句“幂姐保重好身体”，体现了粉丝们对她深深的关切与支持。健康至上，虽然工作重要，但身体更是立身之本。希望未来的日子里，杨幂能够找到工作与健康之间的平衡，继续为大家带来更多精彩的作品。在这个艰难的时刻，愿她早日恢复健康，再次以饱满的状态回到大家的视野中。杨幂这次的坚持，不仅仅是一种表现，更是一种责任感和使命感的体现。她的努力与付出，让更多人看到了艺人背后的艰辛与付出，也重新定义了成功的内涵。作为观众和粉丝，我们有责任去理解和支持这些为梦想而奋斗的人。希望在未来的日子里，每个人都能在追求工作的同时，记得珍惜自己的健康。让我们共同祝福杨幂，也祝愿所有努力工作的人都能在事业与健康之间找到最好的平衡点。井号我们都爱聊八卦，井号。